马鹿莲嫩仙草。1. 天然手作，一口感动。2. 传承25年，只为这一碗真心。3. 嫩仙草的温柔，从第一口开始。4. 回甘不腻，幸福好滋味。5. 迂 Q 弹牙，甜在心里。6. 好仙草，不加一滴香精。7. 热天冰凉，冷天暖心。8. 每天一碗，心情刚刚好。9. 吃的是嫩仙草，品的是人情味。10. 纯粹原味，最动人。11. 古法熬煮，每一口都值得等待。12. 熟悉的味道，回忆的起点。聚会下午茶首选。13. 一碗草本清香，万种疗愈滋味。14. 甜在嘴里，暖在心里。开会必备马鹿莲。15. 让世界认识台湾的嫩仙草。幸福很简单，来杯马鹿莲。